我老公又给学校找家长了，这次是咋回事呢？我女儿吧最爱吃的就是东北大饺子，老带饺子去学校，属于学前班3仙1姐，地位不可撼动。但是呢，这个格局前2天被一个波兰小孩打破了，人家也带饺子，波兰饺子，我女儿就咬定她那破玩意儿不是饺子。老师说她有霸凌倾向，给她说了，气得直抽。我女儿这午饭就老带饺子去学校嘛，完她学校也没有几个中国小孩，所以她这个饺子呢就显得特别招风，就老有小孩过来，就什么玩意儿这是？你搁哪买的？然后我女儿这个性格呢，本来就有那么一点点爱吹呼，尤其她还不知道韭菜这玩意儿英语咋说，你就瞎编，就说这玩意儿叫木兰草，说这玩意儿有讲，就是花木兰的最爱。我说闺女你真行，就篡改历史，张嘴就来，就唧唧复唧唧，木兰当户织，不吃肉夹馍，只打韭菜格。虽然我走了之后没人做手工水饺，她吃那玩意儿也就是中超买的速冻水饺，但即使是速冻的，也确实比别人的午饭好吃，所以就是她在学校就很好使。好使到什么程度呢？就他们幼儿园中班有个小伙儿，西班牙裔的，叫卡洛斯，挺牛。因为啥呢？因为他有一双足球袜子是梅西亲笔签名，谁都知道他这双袜子。就平时想摸他腿的摇号，但是前2天我老公给我女儿换衣服的时候，刚要洗，发现翟奥达的足球袜子上赫然写着梅西的签名，给我老公吓一跳。我说这卡洛斯的梅西袜怎么让你穿家来了呢？高仿了。我女儿说啊，你说那袜子，我以为想得到梅西得多不容易呢，结果就用了3个饺子。自己就给我了，还是素馅的，所以我女儿等于是灭了霸霸，当起了饺神嘛。但是呢，前2天有点情况，就午饭的时候，突然间就走廊里就开始传说，幼儿园大班来了个克里朵夫斯基，就是也是手里有货，带饺子来的，就听起来挺那。我女儿一听，当时就带几个人就过去了，站他班门口就问：“你们班谁是克里朵夫斯基？”完，他班同学说：“人家他叫克里斯朵夫。”我女儿说：“我不管，你就谁带的饺子，你赶紧让他出来。”完，这小朵夫就出来了嘛。他来自波兰，人家管自己带那玩意儿也叫饺子，就当不灵嘛。但是他这个饺子呢，就一展示就是基本全是皮，没有啥馅儿，有那么一丁点土豆泥。我女儿一看就愤怒了，就你管这叫饺子啊？你管这叫饺子啊？人说怎么就不叫饺子了呢？怎么就不叫呢 ？Why not 呢？我女儿可能是过于愤怒，就是可云上身了。我的馅儿呢？我的肉呢？我的葱花呢？我的木兰草呢？什么都没有，什么都没有，你管它叫饺子？然后我女儿又被教育了，老师说你不能给别的孩子的东西下定义，你不能说人家东西不是饺子就不是饺子。完，我女儿还得给小朵夫道歉嘛，回家给委屈完了。我这边跟他打视频电话，我跟他唠了半拉点儿，怎么友好的跟小朋友相处，啥也没有，哇哇哭。他那个就不叫饺子，他管那玩意儿叫饺子，饺子不同意，给我心疼够呛。你说那孩子带的那是什么玩意儿呢？你说饺子皮比脚跟头厚，黏了吧唧一团儿，你有点像疙瘩汤下急了沾脸了。要说我女儿对不起他，那他还对不起饺子呢。反正呢，祝大家冬至吃饺子快乐。哎妈，我这心可难受了。俺家翟奥达在学校让人欺负了，但还没敢跟我说，是他好姐妹的妈妈跟我说的。咋回事呢？翟奥达在学校荡秋千，来了2个高年级小男生，先把他鞋给脱了，给他鞋给撇了，然后最后呢还给他推下去了。这时候出现了另外一个小男生来帮他解围，结果呢大家就都起哄，他就成了众矢之的。他们班就有俩小女生说，就是因为你现在大家都玩不了秋千，你以后不要玩秋千了。然后接下来这2天课间活动，别的小孩都出去玩，他就在角落里坐着。我就问他，我说这事你咋不跟你妈说呢？我问了老长时间才问明白了。他说我可能是因为汉语不好，学校的小朋友们成群结伴的玩，好像也不咋带我。我其实朋友很少。这听完给我心疼的呀！我嘴上说孩子要理智的看待这个问题，要好好解决。我心里想，我咋不去学校给那俩孩子手撕了呢？然后前2天我就带他看那个《熊出没》，伴我熊心，给乐坏了。现场还抱了一下熊二。但是我没有想到的是，我居然看一个动画片能看哭，就感觉这电影《熊出没》也太懂妈了。就那里那大白熊，熊妈妈回来了嘛，就演她年轻时候，出场设置就是妈，也是颠三倒四，也是手忙脚乱，完事有时候还偷点小懒儿，有时候还贪点小嘴儿，也不是咱心中传统意义上那个烛光里的妈妈。但孩子一被欺负，你别管孩子长啥样，就哪怕熊二妈妈，哎呀妈，那个心疼，那个保护欲当时就上头了，就不行了。这感觉真是天下的人妈妈、熊妈妈都是相通的。然后我就在电影院我就想起来我小时候不就是对眼了吗？让狗追的，就对上了，就治不好。哎呀妈，给我妈急的，每天早上起来第一个事抱我脑袋看。哎呦我的妈，这嘴又斜好几度，这斜都指南针了都快，指南针了都快，就越来越斜。但是我妈自己说行，你看别人说啊，有一天我妈下班骑个又破又大的28大卡回来，一进院看到这样一幅景象，就我背朝着所有小孩坐在一个小角落，旁边有个小姑娘说，你看他长得多吓人，我学他，然后就学还挺像的。当时我妈车一撇就疯了，薅那小姑娘过来，你现在给我姑娘道歉。当着院里所有的人就不行了，就完全失去理智。这个事儿他疯在哪儿呢？那小孩他爷是我爷的领导，也是我爸的间接领导，所以我妈属于就是很大义灭亲的一个行为吧。然后我也想起我的婆婆温迪，你们可能有的知道，大凤姐小的时候她亲生父母感情不和，她爸在很小时候就I don't like this， 拜拜就走了。然后这个街区小孩就都欺负他，
没有爹嘛，就管他叫巴斯，就杂交的种类那个意思。然后有一天他爸给打电话，就说明天爸回来看你，他就告知了整个街上所有的小孩，明天让你们看看我爸要来。结果第二天一整天他爸也没来，3岁的大胖媳妇就坐在马路牙子上等他爸，等到天黑。然后街上所有小孩就都来笑话他，你不说你有爸吗？你是蒙着的，你是编的。然后大胖媳妇就跟一群比他大的孩子打起来了。然后很多年前温迪就跟我说，哎，你能想象我当时心里有多难受不？我咔家出去把那群小孩全踹跑，我寻思我大不了我就陪你，我看谁还敢欺负我儿子。我当时还没当妈，我那时候其实还不能理解他心里有多难受。我想的是，哇，温迪那么抠，孩子挨欺负的时候也是不算钱的。然后就想这个事儿，我觉得心里挺难受的。就是你看我现在也好，温迪当年年轻时候也好，我妈年轻时候也好，那作为妈妈也都是很虎的。但是孩子对妈妈年轻时候是没有啥记忆的。等到咱们真正有深刻记忆的时候，咱们的妈妈已经开始唠叨了，开始烦你了，开始指导你人生了。所以我看《熊出没》的时候，我觉得最感动的是啥？就是他回到了熊妈妈年轻的时候，他也贪睡，他也偷懒。他也整不明白，但孩子一受委屈的时候，那个本能的爱，那个保护欲，就我看熊妈妈那个笨样哈，那还举个小胖手，誓死保卫自己小宝宝。那时候他想的也不是熊二将来能不能成才呀，就那一幕让我想起来，咱们每个人的妈妈曾经也是那个笨拙的熊妈，也是第一次当妈，也是一点一点摸索咋当妈。现在大家都过年了，回家了，见妈了，我就在想，为什么咱们和咱们妈妈们的相处中，会经常有一种无力感、疲惫感、闹心感？因为咱们这代人和咱们妈妈这代人的沟通是有点失败的。咱们的妈妈们只会说2句话，一个是我这辈子啥都是为了你，一个是等你长大你就懂了。那咱们这代人，我们当妈妈的时候，我感觉可以少说这样的话，多陪陪孩子，多一些正面的轻松的沟通，然后可以带着孩子看看《熊出没》这样的电影，让孩子明白一个事儿，就是你的熊妈妈呀，曾经也是你这个年纪，也曾经傻了吧唧，也曾经贪吃偷懒，也会经常失去理智，她也是一点一点学会咋当妈的。你的妈妈也感谢你选择她来做你妈妈，也感谢你陪着她一起成长。祝你、你的妈妈、你的孩子新春快乐，兔年大吉！张大铁啊，今天幼儿园演出，但是真正出节目的是他爸。张大铁是6·1演出，大胖媳妇20天前就开始兴奋，为了这个事儿提前准备的穿搭。因为来中国以后，他一天天沉醉于各种小吃，又胖了不少，所以还专门找的裁缝，把当年在英国要参加最重要的会议的时候才穿的西装给改了，就为了体体面面去看儿子表演。结果呢，大胖媳妇这2天痔疮犯了。今儿早晨出发去那个剧场看拿铁表演之前，我还带他去新开的药，然后我俩就打车去那个剧场。结果有一段路就非常非常堵，所有车都不动地方。大胖媳妇一看要来不及，非常崩溃，跟司机说他要即刻跳车，必须让他现在下，然后扫了个共享单车就要跟我骑过去，问我怎么走，我说直走。快 OK you go you go you go。 我刚要说200米看着路口右拐，他以100公里加速2.1秒的速度他就飞出去了，就消失了，现在就没了。我怀疑明天到深圳了现在。但是他呢屁股又特别疼嘛，用他的话说疼的脑袋都跟着疼，所以每一次过减速带呢对他都是一种酷刑。我看他每一次过减速带的时候都抬屁股，我就实在忍不住在后边拍他，结果也不知道从哪个减速带开始，我就发现那镜头里怎么有块白呢？哎，啥？后边你等一下。然后我的同事们都在演出那附近等我俩呢，想拍一下张大铁一会儿上台之前的一些准备，结果就看着我俩从远处就骑过来了。那大胖媳妇急的都没看着我同事，80迈的速度啊，油家就过去了。哎呦 Jamie 过来。然后我同事在后边也看出一些端倪，就搁那笑。我在前边，我就瞅他后边，我说你摸摸，你是不是屁股那坏了？他说我知道我的屁股坏了，医生不都说了吗？我的智商非常严重。屁股坏了。不知道我的屁股坏了。我说咋坏的？你不还找的裁缝改的裤子吗？大胖姐说，我怀疑就是这个裁缝，他只改了裤腰，他没有改臀围，屁股那地方太紧了，加上我每次过减速带的时候，屁股可能撅得太极致了，最后在过某一个减速带的时候，把裤子逼疯了。我怀疑就是这个带。当时的我莫名觉得天气突然有点凉快，但是呢，他也不在乎，把上衣脱了围上了，他就想赶紧进去看张大铁，急得不行。结果人张大铁根本就没发现爸爸还没到，离老远后场的时候，张大铁看着舞台，告诉他同学，我爸已经来了，那个就是我爸，就是我爸。看来真的不光中国人看外国人脸盲，张大铁也一样脸盲，觉得哪个外国男性都长得像他爸。但是没事，人脸盲，我家的凯迪是传奇大师 K70可不盲，一下就认出来了，不愧是 AI 3D 人脸识别，半秒就能开锁。它的神盾智能安全系统有多项 AI 技术加持，国际超跑设计师设计，颜值非常高。最后呢，我们赶上了张大铁的演出，拿铁表演的挺好的，大胖媳妇也特别激动，特别欣慰。但是回来的路上，我就有一点点的小不解，我就问他，我说其实这种演出也不是就一次，你怎么就这么着急，生怕晚1秒钟？大胖媳妇露着个裤裆跟我说他小的时候1岁，他爸就离开他们母子俩就走了，再也没见过。后来他妈再结婚又生2妹妹，也离不开家，所以他小时候每一次学校演出从来都没有过家长来看。他因为没爸这个事儿被同学打过，也因为被嘲笑动手打过别人，所以他就有过这个执着的要求，就是拿铁表演的时候，大帷幕拉开那一瞬间必须看到爸爸。对他来说，别说是不去了，就是孩子在台上找爸爸的眼神，有1秒钟他都不愿意去想象。小时候我不愿意表演，下面有很多爸爸妈妈来了，我找不到我的爸爸，我不像拿铁查不到他的爸爸，我不像拿铁难过。